现在用 AI 做模型渲染已经这么强大了吗？新发布的这个 AI 模型渲染工具，渲染效果不仅光影自然，而且材质与原模型完全一致，甚至渲染后的文字都能丝毫不差。它彻底简化了专业效果图的渲染流程，只需简单几步操作，无论是建筑模型、室内场景，还是景观方案、鸟瞰全景 ，AI 都能精准捕捉细节，一键生成，达到专业水准的渲染效果。接下来就让我们一同来了解一下吧。室内空间精准渲染。首先，百度搜索建筑学长，进入 AI 工具界面后，找到 AI 精细模型渲染，点击开始使用即可进入操作环节。第一步，根据实际情况选择合适的渲染场景。第二步，上传对应的模型底图。第三步，选定正确的空间位置，这能进一步确保渲染结果的准确性。往下滑，点击更多设置，可以选择是否填写描述词。第四步，进入渲染模式选择环节，不同的渲染模式对应的画面表现力和准确度有所不同。首先，我们来看准确模式，把鼠标放置在开始渲染按钮处时，可选择生图尺寸。若希望生成的效果图更清晰、细节更丰富、结构更准确，建议选择更大的尺寸，最高可支持 4K 超清尺寸。此模式下的室内效果图在准确性方面更具优势，无论是细节呈现还是材质还原，都能达到更高的精准度。即便是弧形这类特殊造型，也能被精准渲染出来。不仅是客厅，像卧室、餐厅、厨房、书房、咖啡店、美妆店、书店、办公室等各类室内模型，都能通过准确模式实现精准渲染，轻松还原空间原貌与设计细节。接着我们再来试试效果模式。效果模式是在保持一定渲染准确性的情况下，同时提升画面表现效果，是准确和效果综合的结果，但可能会使材质发生变化。这时候建议选择材质锁定低来生成效果图，能在保留底图结构和材质的基础上，实现更自然的材质过渡，光影表现更细腻，整体风格更贴近真实场景，而设为中或高时。由于过度锁定材质，会限制 AI 的创作空间，导致画面显得僵硬。因此，在效果模式下，若想兼顾效果和准确性，选择低材质锁定更为合适。需要注意的是，效果模式在准确性的表现上还是不如准确模式，所以对于室内精准渲染，总体更推荐使用准确模式，它在准确度及光影效果上的表现都非常优秀。效果图生成之后，我们还能点击右侧的细节增强，选择变化程度低，这样一来，增强后的效果图画面不会有变动，但细节会更细腻，清晰度也更高。建筑精准渲染。前面展示的都是室内效果图的渲染效果，接下来我们一起看看这个工具在建筑场景中的表现怎么样吧。首先选择建筑场景，我们上传建筑模型图，可以在弹出的图片编辑界面拼贴一些素材，来让后续生图更加丰富。素材拼贴完成后，选定对应的建筑类型，以下2种模式，大家可以根据需求自行选择。在准确模式下，建筑模型的渲染同样能达到超高精准度，即便模型中包含复杂的文字信息，也能被准确呈现。其他各类建筑模型通过这个方式都能实现精准渲染。若你觉得在准确模式下的建筑效果图画面表现力略低，可按以下方法解决：点击左侧的高级 AI 绘图，选择将生成图发送进入。如果觉得环境略显生硬，只想优化环境，就点击局部创作，框选环境部分，将底图符合度调低至 0.4， 选择喜欢的风格，就能看到只有环境进行了优化，建筑不变。如果想优化整体画面，底图轮廓符合度默认设为 0.6， 其余参数保持不变。生图尺寸建议选最大，设计领域选择通用风格中的光影优化。点击风格参考图，上传此前在准确模式下生成的效果图，再点击开始创作，生成的效果图会与原图材质一致，且整体画面效果更自然。其他不同的建筑模型也能这样操作。在效果模式下，点击材质锁定低生成效果图，能看到 AI 渲染在保持一定准确性的同时，也提升了画面表现效果。下载效果图时，点击超清细节优化，可让效果图的清晰度和细节达到最佳状态。景观鸟瞰精准渲染。最后，我们再来看看景观和鸟瞰的渲染效果。这是景观准确渲染的效果。鸟瞰准确渲染的效果，以及景观效果渲染和鸟瞰效果渲染。
总的来说，若想生成结构准确、材质一致的效果图，整个流程可按如下操作。若是室内空间，直接选择准确模式即可。若是建筑、景观或鸟瞰效果图，则需先用准确模式生成基础图，再搭配 AI 绘图高级版功能，上传对应的参考图。这样既能让原本生硬的光影过渡变得自然真实，又能最大程度保留原模型的结构与材质特征，最终实现高度精准的渲染效果。看了这么多案例，你觉得这个精细模型渲染工具怎么样呢？觉得还不错的话，就给学长一键3连支持一下吧，谢谢大家。